风的味道。在森林的清晨，小狐狸阿闪跳着跳着，忽然停了下来。咦，今天的风好像甜甜的耶。小乌龟慢慢坐在大石头上，轻声地说：风的味道每次都不一样哦，只要你静静地听，就会听到它在说话。胡萝卜小姐一边浇花一边笑着说：春天的风呀，正在对花儿说，快快长大哦。小猫头鹰咕啦在树上眯着眼，轻轻地说：风会带来星星的气味，像夜晚唱的一首摇篮曲。鸡鸡和雏比在风中追着飘舞的叶子，笑声不淡。风在说：来追我呀，你们跑不赢我哦。阿闪终于静下来，闭上眼睛，耳朵动了动。他小声地说：我听见了，风说他喜欢我们在一起。全体围成一圈听风，小狐狸微笑。寓意：学会倾听是理解世界的第一步。